性係極高，天氣氣溫16度，相對濕度31%。屋企濕立立又有噏味，請得上嚟抗菌抽濕機，強勁抽濕，快捷又寧靜，屋企夠曬乾爽啦！何基幼由真和乐乐圈中零是非的陈慧琳，网友条题就是 N 个添，差不多是零是非的艺人，零是非啊，都是陈慧琳，真是零是非的，是啊，四仔啊，唔系叫做点样408咧，就是零绯闻、零是非、零走光同埋零结榜啊嘛，连阿马赛咧初初都话啊，我好想学陈慧琳噶，但系点知咧就嚟一个段背成，即系一铺清袋啊！哇，不过你话讲到是非多咧，都唔够呢个成龙啊，成龙即系一开口就系是非啦，擘大眼有是非噶啦，冇知。一圈圈花齐放的，一圈圈练成钢的，一圈圈无禁忌的，何基友、杨真、乐乐，圈圈中的，一语中的，雷霆881。雷霆881马路的事交通消息，紧贴全港路面，伴你左右。放風時間嚟到傍晚5:35，阿林喺度先同大家跟進翻。較早前維園道去北角方向，近住銅鑼灣避風塘快線嘅交通意外仲未清理好，龍尾仍然排到去下角道橋面。至於較早前廣東道去尖沙咀碼頭，近住港景峰位置嘅交通意外就已經清理好啦。上次交通大致回復正常，跟手揾埋香港同居灣落的士台，陪住大家睇睇出邊最新嘅路面情況，一齊望望港島區。剛落到西天橋去中環，龍尾喺海港政府大樓。香港仔隧道過海同慢線落灣仔兩邊要緊。龙尾去到国内红，而告示打到过海就已经塞到红十字会啦。过嚟九龙区，公主道过海车龙排到七行道桥面，加士居道去油麻地康庄道桥底一阵车，启德隧道过海呢分钟去到芜湖街，观塘道去龙翔道都有条龙尾噶，去到启业村。最后新界区其余隧道暂时未有特别报告，交通大致畅顺。